看这个气囊灯在闪，我就头晕了。阿呆，赶快外昏一万。哎、欸，这样子哦，那样呢？啊，不是，哎、欸，我不是我阿呆，我是真的很晒吗？你就电车杀手啊？什么？我电车杀手 ，B N W 也是吊车啊。哦，新车杀手，新车杀手。哦，外昏一万。我、哦、看到一只在那边闪，我要昏你，怎么会这样？ご覧の番組は CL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老师推车又来了，好不好？我们买新车回来了，上一集大家已经看过了嘛。好、哦，这个是今年2022年，好、哦、火烫烫、烧烫烫的中华名爵 HS， 对岸叫做领航，这个是上海汽车制造的，打着英国 MG 的名号，台湾中华汽车代工，好不好？我们就来看一下，是不是所谓的车界的照妖镜，是不是果真名不虚传？太多的数据呢，我们就不多说啊、哦，有很多的车评在。可能一两个月、三个月前，哦，都已经试过了。那本频道的宗旨呢，就是这个也不会有人邀请我们啊，应该没有人这么 M 底值嘛，哦，好啦，我们这个还是秉持的公正啊，我们没有要这个刻意的去编什么车子，好不好？我们是尽量的是以公正的角度，好不好？所以政治的议题我们就不提了。好，至于那一些人说什么给他们赚钱买武器对着我们这些东西，我们今天在这一集我们就不会讲太多，就现在大概讲三秒，等一下再讲个五秒，这样就好了。哎、欸，我还是买啦，为什么当初买这台车？好，我就是想说现在的对岸哦，坦白说他们的造车工艺应该比台湾强了吧。好，大家都看得出来吧。好、哦、这跟民族意识已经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了吧。我就想说借由这个机会来试看看。那我觉得无论是从这个哪边来的哦，只要东西好、配备好、服务好、消费者买的便宜，我觉得都是没有问题的。我记得我有看过留言说，这个啊，这个大陆才一台才卖多少五几万，好，到台湾变八九十万，哎、欸，我觉得其实蛮合理的，你知道吗？它是大陆的牌子嘛，那在台湾卖比较贵是合理的啊。韩国车来台湾也变贵啊，日本车来台湾也变贵啊，这很合理吧，对不对？这问题你不要像有一些车明明是台湾的牌子，结果在国外买比在台湾买便宜，我觉得真的看不下去了吧。它是大陆的牌子，在台湾买又不是在原生产国家，那我觉得比较贵，合情合理嘛，有些关税有的没的、啊，对不对？可是国外卖的比台湾便宜，我就不能接受啦，对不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当初我们买的是油电款，新车价格是 118.9， 我原本是订 1.5T 的汽油版，但是后来为什么没买？因为变速箱自手排系统变速箱，我有去查对岸好像有一些灾情，我不知道台湾的怎样哦，我只是说我那时候在买的时候去查的。那也有一些来我们这边留言的说，这个其实。他说这个 MG 名爵在这个大陆算是三线品牌啊，还不是二线的，讲到三线去了。那没关系啊，反正我们就来实地的检视一下，到底他们的三线品牌到了台湾组装完毕之后，好，他卖的蛮，我觉得 118.9 或是 89.9 都是在台湾来讲，以他的配备，以他的整个账面上面，好，都是算不贵的一台车子啊。那我自己本身，我第一眼看到的造型，我是觉得远远看会有一点像 Focus 的 Active 或是酷嘎，好，然后你们说车头这个有点像马丁哦，对啊，但是你们觉得像马丁吗？我是觉得像酷嘎或是 Active 啦，好，然后这个水箱罩的这个萨诺斯，我会觉得很像 Lexus 的那个 ES 嘛，它这个都是做这个钢琴烤漆的，然后这边有配镜头，蜂巢式的这个下进气孔，然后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中冷气哦，搭配了这个哦八角形的 MG， 旁边这个是方向灯 LED 的四颗头灯嘛，19寸23545 19，那如果是汽油版是18，是不是？好，然后这个铝圈你们自己看啊，我自己觉得这个铝圈我是不喜欢哦，质感上面。有点不好，尤其是它这边的这个菱形的这个切削，所以我真的觉得说它把一个铝圈做得像铁圈一样，我就觉得看起来就怎么看怎么怪。然后红色的卡钳，然后配的是这个米其林的 PS4， 哦，算是不错的胎了吧。那侧边呢，它就不是完全的防刮材质哦。我们哎、欸，这个是我们家的，是不是？我们家的是只有这个吗？还是这整块、啊？下面的是一个雾银色的烤漆哦，它这个还不是，它这个塑胶烤银漆而已哦。然后这是它原本的防刮材质，还有加一个钢琴烤漆。然后这两边呢，里面是有排气管的。好、哦，我就说了，我们刚刚说整个像酷嘎，然后我觉得也像 Active， 后灯里面的灯条像 B&W， 也有点像 Focus。然后下面这个我说有点像 AMG 的那个，所以基本上呢，
这样整个看起来就会觉得好像是很多各式各样的不同的车款去拼凑起来。打开这上次看过了吧，这边有一个遮阳帘，不过遮阳帘不错呢，它回去有做阻尼耶，它不是直接啪，对啊，这个很多包含 CRV 无微博哎，底下啪接的灯一样嘞。好，然后再来这边有一个银色的底把，拉开，好，里面可以看到我们的 BOSS， 好，然后这边上次有讲了，这边有一个电池的冷却水，好，然后这边有补胎剂，这边是保险丝盒，好，电瓶是在后面，小电瓶在后面，好，然后你看，把它的反光牌有一个位置放，哦，拖车钩都有一个位置放，打气机跟补胎剂，设计也蛮平整，可是空间很小。好，这个后车厢空间呢比想象中小很多，虽然说它把两侧都切得很平整，这个大概就是一个小钢炮的后车厢而已。好，然后呢它有电动尾门，没有脚梯，我觉得它这个门关起来啊有一点往死里夹，不是很有质感，不顺畅，会卡一下，最后好，最后那一下夹得很大力。好，然后这个开关呢全部都做这个银色的框框，那把手也有银色的框，哎，这个也其实也很像宾士，其实它方向盘也很像宾士啊。好，但是其实我是觉得这样啊，它省钱，有没有，你在这一些这种按键的质感上啊，触感上其实就没有那么好了。那门板呢，三种材质，一种就是这个软的塑胶，这个就是有点像帆布，那这边假皮，手把假皮，好啊，下面这个就是硬质的塑胶。然后另外一个啊，我上次有跟阿呆讲到的，哦，这怎样？好不好？它这边只有上下，只有同一段而已，有的是可以控制前上嘛，前下，后上后下，它这个没有，它这个上就是跟着全部，只能全部上来，没有分前后。好，哦，但是这个按钮整个的阻尼感就是比较廉价的。然后它这边腰靠有一个是手，啊，哦，就只能这样。好，那你看它这边哦，它隔音会不错，就是它里面有一层以外，它外面又把它填满，好，所以就不容易有那种风切声的声音。好，那椅子呢也是合成皮的，但我有发现哦，旁边的合成皮跟中间椅面的合成皮布料是不一样的，旁边的这个合成皮呢比较硬一些，然后椅面的合成皮蛮软的，那这边其实就有看起来有廉价感了。好，你去看它的车的那个纹路啊，平整度，这边真的就是有凌驾感。定速棒你坐在位置上就会被方向盘挡住，所以这个你要习惯一下操控。那这个阻尼感是有的，哦，可是过重了，这个地方又太紧，然后中间我觉得太松，中间其实蛮松的。那实体按钮只有这几个，音量大小声，萤幕首页跟这个汽车行车资讯调整，跟一个冷气温度，前窗后窗的储物。好，这边有两个 USB 的资讯孔，中间一个点烟器。好，中间上次有讲到了，拿起来空气清净机。那里面有一个蛮特殊的，我有看到一个蛮特殊的东西，这里面有保冰的出风口。你这边如果把它关起来，风就不会导进来，你这边打开风会导进来，你饮料在这边会保冷。我们看一下中间，其实它中间这个也有一点像某一些进口车奥迪之类的那种按法，一定有模仿一个东西啦，只是我忘记是哪一个。观众朋友看到这个有像你家的车留言讲一下好不好。好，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手套箱，其实蛮浅的，哦，不大。那比较讨厌的是一点是这个它这一边没有高低，所以呢副驾驶座坐起来超高。好，我等一下过去做给你们看，好不好？这排档杆 ，BNW， 你觉得是 BNW？ 对啊，它要按这个旁边的按钮才可以打档。好，那它没有手自排了，这边有个无线充电盘。好，无线充电盘我上次试过，反应还不错，蛮快的哦，蛮快的。好了，对，我记得我上次试别台车还没那么快。现在它很多实体功能键拿掉，都用到这个屏幕。这个屏幕呢，我有去看，有些说他觉得触碰的还不错，但其实我觉得它的触碰不好。我觉得触碰的力道不好。中间这边有两个杯架哦，那有人说这杯架太小，可是我觉得杯架不会啊，你看我这那么粗，他说两杯啦，如果两杯一起的话啊，两杯会碰在一起。嗯，我想说怎么会有人说这太小，我觉得放就刚好哦，这两杯可能就真的碰在一起，还不错哦。你看它踏板有给金属的，油电板才有，油电板才有。嗯，但是差别就休息踏板没有，很可惜。对，要就三块都给。然后我有发现一点哦，他这边为了要做那个跟车的东西，有没有？他的后照镜比较低，这位置蛮奇怪的。对，他这个位置有点奇怪，比一般的车做的低。好，哦，那你看哦，这整个黑色视线加这个视线，其实驾驶的前方视线有蛮大一块都被这个东西影响住。好，我要去做副驾驶座，副驾驶座真的很高。你看，哦，我腰修啊，我头发再梳高一点就磨到了嘞。哦，看好高，你看，哦，所以他的副驾驶座真的是蛮高的。哦，而且啊，我觉得它的这个椅座的大腿的做得很窄，好，哦，这两片做的其实蛮窄的，但是呢，很神奇哦，它这边做的很包，对不对？
但它这边不薄，不够凸也不够硬，它没有包覆性的赛车椅。好，它这后面有出风口跟两个 USB 充电口。好，坐看看。哎，蛮大的呢，腿部空间也不错，头部空间因为现在是最躺的，大概一个拳头。啊，在哪呢？你看这好笑，一颗一颗痘痘，很少看到这个设计。好，这个应该也是在避风切身的。上次科P是不是找不到那个开的地方？我记得在旁边吧，这里。嘿嘿，它现在应该是纯电怠速，引擎没有启动，然后它水只有多而已。你看这边有一个水，那边有一个水，有没有？后面有一个水，我不知道这是哪里，这是不是中华座？我不晓得。你看那狗啊，打得好丑好丑。啊，这边很丑。你看这个避震器塔，这边狗啊打得有够丑。你看那转角那边，这个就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做工了。哎，引擎盖啊，感觉还蛮重的哦。我还在强调，这是我们的惯例。好，这个它的重量跟它的厚度不代表它的车的安全性，给大家参考一下而已。这边稍微比较软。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它的门其实关起来真的蛮扎实的。还有它的这个铰链做的其实是有阻尼的，蛮强的。所以当你门好关起来，你会觉得有一个扎实感，还有你在开这个门的时候会有重量感。好，那这个也不代表安全，只是说这个每个人的感觉不一样。然后它关起来的这个声音，好，让你觉得是扎实的，就这样而已，跟安全没有关系，好不好？你看哦，像你看我为什么说它的那个铰链做得很紧？你看你其实你如果力道，有时候小朋友关其实太小力关不起来，有没有？好，所以其实感觉起来还蛮扎实。好了，入室啊，走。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哎，你是不是要试 BOSS？ 对，我要试 BOSS， 来试一下 BOSS 啊，连接一下吧。哦，哎，没办呢，恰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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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铃鼓啊，恰恰恰恰，还是沙铃？它是不是有气氛灯吗？有气氛灯啊，我这里啦。它总共有256种颜色。变绿的了、啊、很不明显，晚上可能会比较明显一点。我、哦、还有呼吸效果哦，好了，声音还不错了。大家观众朋友都在等这一台，这台话题性真的是近期以来最具话题性的一台车了吧？然后我稍微研究了一下，其实有几点我不是很清楚。第一个就是它这个车上面的零件到底有多少程度是从大陆过来的，它、啊、有多少程度的零件是台湾这边生产的？我是蛮想知道的啦，因为我觉得这个蛮对某些人来说蛮重要的。好，你如果大部分的一些板件什么都是在台湾这边生产的，那我们这边周遭的这个产业哦，不止中华汽车，中华汽车周遭的这个厂商，对不对？大家台湾人就有钱赚了嘛。那你如果绝大部分都是从大陆进来的，有些人会觉得说，我们让他赚钱，然后去这个买武器对着我们。好，有人会这样想吧？这不是犯政治化啦，这个是一定会有人这样想，因为我们在 MG 的片子第一片交车的时候就有人流了。不过其实他有这样子的想法，他应该就不会买这个车了啦，我觉得。那其实第一个哦，我觉得最对我来说，我最直觉的反应就是他的这个仪表的资讯有点混乱，右边有一个指针是在显示那个电力输出的比例，左边又有这个数字的时速表，右边又有这个 power 的介入的比例的数字的，然后一大堆的资讯栏哦，所以这个判读上面我也觉得有一点的繁杂。好，我们现在用跟车在试啦。那基本上，来我试一下它的自重啊。哎呀，那个安全气囊怎么会一直在闪？等下问一下业务说这是什么状况。阿南，你要把手机拍一下，传给那个业务看看他知不知道。哎呀，自重其实还蛮自重的，然后跟车的刹车也蛮缓和的，跟车的刹车不会让你有那种很急刹的感觉，因为可能前面的车流也是还蛮和缓的哦。然后我上一集有提到它的刹车比较没有像 BZ4S 这样子的，还是有啦。哦，刹车它还是会有一个顿点，但是它的那个顿的那一下，我觉得没有 BZ4S 的那么大力。然后很多 BZ4S 下面留言说，我们是不是用到 Auto Hold？ 没有。好、哦、，BZ4S 我们在测试当中，我们都没有用 Auto Hold， 因为 Auto Hold 它是等你确实车已经静止了之后，它才会锁上，所以跟那个我们最后将要停下来的那一刻的摇晃是没有关系的。然后除了哦，我觉得因为现在可能科技在进步还是什么。
你除了说我刚刚讲的不好判读它的仪表资讯窗以外啊，其实我觉得它的操控界面也蛮不好操控的哦，因为它大部分的这个按键都已经设计整合在里面了。虽然它下面有一些快捷键，但是你最后都还是得回归到这个萤幕上面。这个其实哦，在国外有一个统计哦，现在的车子设计在平板上面啊，你反而增加了风险啊，因为第一个你要去起身去刷，你可能要去看。那你像以前的一些比较旋钮式的按钮，我今天我要冷气一速、二速、三速、五速哦，我在转盘上，我其实眼睛还可以直视着前方，我就可以完成操作。但是呢，你把它整合在平板里面，你几乎没有办法不用眼睛看你就去调。然后我刚刚有讲一个很怀疑的，我说有多少的零件是从大陆进来，然后在台湾组装，多少比例我不晓得，查不到。第二个也不算查不到。众说纷纭，你知道吗？有人说它是这个六速的自排变速箱加上马达四速，好，那有人说是十速嘛，对不对？也有人说超过十速，有人说是四跟六的组合，好，所以这个我也不太懂，好，因为我们没有这些原厂的资源来告诉我们，所以我们这个东西我们只能提出疑问而已啊。也许有知道的，那个观众朋友会在下面跟我们讲，但是我是觉得这个部分的资讯啊。不是很明确，我唯一查得到的就是中国的上海汽车，对不对？买了 MG 嘛，他把他的研发的总部设在英国，英国，然后也用了几个外国人，好洗一下履历嘛。好，不过大部分呢都是由这个上汽，好上海汽车他们这个自己设计、自己制造的。好，我们加速一下。哦，有啊，你转速高一点，你就有听到引擎声音。它的悬吊哦，我上次讲其实蛮舒适的，它对于一些跟动的抑制还不错，可是有一个蛮大的缺点，就车很容易整台一起晃。你如果在低速市区行驶的时候，对于单边的那种坑洞的吸收，我觉得是 OK 的。但是你如果是那种两轮上下，有没有？你会觉得你的车在像船一样，要多个两三下才会抑制住。所以这个底盘设计的蛮神奇。它看起来很像是一台很运动化的车，你看它的哦，扭力49公斤，重效，对，291匹嘛，我给它吹一下。不过我刚这样踩一下，我觉得没有291匹。你刚那踩很深吗？踩很深啊，踩很深就这样。对，就这样而已啊。啊，不然呢？去阿吉那边拉一下，阿吉那边不是有马力机？有啊，我们爬去把它拉一下，好不好？我有发现一点哦，它的起步啊，你像我现在刹车对不对？3、2、1，变绿灯。好，我放油门，会慢半秒。你看我现在放开，好不好？隔半秒。有。好，你放开。好，现在才动，有没有？好，加速一下。哦，看这动力衔接有一点。我刚刚加了一下，放了油门，踩刹车，再踩油门的时候，慢了一秒。这个动力衔接不是很好，爬山算是加速算是轻快啦，唯一的一点是我觉得侧倾蛮严重的呢，蛮软的，蛮软的。你看它方向盘其实蛮虚的，有没有？你要到这个才会弯，要到这边来。哦，那角度蛮大的，角度比较大，有没有？这样才弯。这样才弯，有没有？嗯，哦，它角度是蛮大的，所以它虚位是蛮明显。那方盘 QQ 的不算重手，但是让你有回馈感，哦，有点像罗技的方盘，有力回馈那种QQ 的，真的 QQ 有点不真实感呐，可能是因为是那个吧，电子的嘛。你这个车如果要运动一点，你可能避震器要换，因为其他的车子的底盘我觉得是沉着的，但是它的避震器会觉得比起它的底盘来讲的话偏软，然后轮胎也是比起你的车子的沉着，底盘的沉着性来讲略显不足。安全系统还是一直在闪，还在，对啊，还在闪，还在闪。你看到，啊，它在过一些这种比如说像减速坡的东西，哦，整台车的那个，哦，结束之后会多晃两下，就是没有很快速的解决掉这个不平坦的问题。那时候我在想说，买这个车会不会像买到一台，比如说像是那种什么那种月光宝盒还是什么那种电动玩具，你知道吗？
9999种游戏合一那种感觉哈。你想到对岸的东西，你就想到这个嘛。9999种游戏合一，哦，里面有各种模拟器都灌在里面了，功能超强，然后这个拿起来外观也很酷炫，反正功能都很强，有没有？玩两天就宕机，哈，玩一玩过热就宕机，你知道吗？真的啦，我那时候真的会有这样子的，那个是我们既有的一个刻板印象嘛。嗯，好，所以我就想说，哎，这个买回来试看看哦，不知道会不会是这样的状况，什么问题？这个就来交由时间哈，哦，来慢慢的证明一切，好不好？好，哦，你看像最近那个欧宝也要回来了嘛？欧宝以前在台湾是问题很多的车子啊。说实在 ，MG 其实以前 MGF 也是，那时候的英国车来台湾就会有那种水土不服啊，冷气不冷啊，抓水温啊，爆水管那种问题。所以以前的 MGF 啊，在都是那种嘛问题很多，小毛病问题很多的车。所以你其实老一辈的啊，年纪大一点的啊，听到欧宝啊，听到 MG 这种都是摇头而已，你知道吗？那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啊，车厂你必须要花很多的时间去证明我已经不是这样了。我可以举个例，福特以前福特在老一代也是听得拢海淘的啊，你要花好几倍的时间来证明我不是以前这样了。所以其实这种东西，刻板印象其实是很可怕的。好，你如果要好好经营，你真的要花一点时间来证明。那接下来我觉得这个就是交由各个白老鼠啊，不是啊，交由各个这个买这个车的车主哦，慢慢的来证明这件事情，好不好？啊，后勤啊，我觉得后勤第一名重要，尤其你看现在我的安全气囊灯还在闪，太帅了。Ferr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得您信赖。我看这个气囊灯在闪，我就头晕了，啊。我有上这个，其实我都有在这个社团里面哦，我没有听到有人有这样啊。对，社团里面哦，我有遇到一些问题，我跟大家回报一下，有一些交车人遇到一些问题，有人这个有宕机的状况哦，有人是说哦，他已经把这个仪表都调到最暗了，可是他晚上开车这些绚丽的灯光哦，他觉得眼睛蛮疲劳的哦。这个我是转述我在社团里面还有那个粉丝朋友跟我回报他们遇到的状况这样子。哎，阿奈，我们现在的那个电是零哎，啊，我如果现在把它强制 EV 会怎样？不给你开吧？我会不会掉价？现在没电了，我按 EV 咯。按。目前不支援 EV 模式啦。啊，不然下一集再试电了好不好？啊，反正要去修气囊啊！我想气囊这个东西哦，你去找找看。我记得第一天交车的时候，我在车上哦，我就讲说气囊正在亮。第一天交车其实就亮了。阿呆跟我讲说后面有水果篮哦，那我想说啊，可能他那个重量感知器有感应到有人坐着没有把安全带还是什么哦，我就哦好好好，结果没想到后面在试，其实还一直都有在闪。好，然后我们跟业务沟通，下礼拜我们会进场去看一下这是什么问题。好，我在猜，可能也是不知道了，不要猜好了，我还是不要乱猜好了。好，我们就再拍一集回去原厂看看这个气囊灯到底是什么状况。不过我觉得这个这样啊，我觉得插电的这个电油车还是油电车，我真的觉得最大的好处就是，即使它零公里，我都无所谓，只要你还有油。对啊，我知道油剩两格啦，怎样？它72公里是那个 NEDC 嘛，哦，我们讲打七折还八折，七折嘛，七折，哦，所以大概50公里。那你们如果大家想知道说它的油耗测试啊等等啊，很多其他的专业车评他们应该都有做测试的，大家去看他们的频道就好了，哦，我们就不去做多余的测试了。那我跟朋友周到朋友讨论起来，其实大部分住在台北县市的人都还蛮适合这种机制的，就是。其实他们的上下班哦，我遇到周遭朋友，像我自己本身，我也上下班也没超过50公里。你搞不好很长一段时间，好，你如果不是特别爱出去玩的人，你搞不好很长一段时间你都用不到油。哎，啊，有没有可能用久？我还想说，油一直放在桶子里面，如果万一你都很长时间没有用油，那油会不会怎样？会放到变质之类的？不知道啊，不知道油多久会变质啊。有一个地方我觉得蛮奇怪的，就是它这个画面的不是那种有一点往后的那种盲区，你知道吗？它的这个画面是正左方，有没有？像我现在左转，有没有？它的画面是正左方。那我以为会是一般的，你看，像我记得我那时候开 HRV 吗？它是有一点偏盲区，对不对？可是它这个的侧边镜头，它就是正向的左方。那正向的左方我也看得到啊，我的眼睛余光也看得到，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那一天交车，其实我就有发现，我们不是在那边调，对，后来我就发现，哎，奇怪，怎么不是盲区的部分？哦，当然它是有盲点的啦。
然后它的盲点也要习惯一下哦，因为它盲点很小一点，然后呢它常常会跟你的右转灯就是你的后照镜上的方向灯，你如果刚开始开你会不好判断哦。比如说你啊，那你可以拍哦，我现在打右转灯你可以看到后照镜也在亮，然后这个时候啊，如果我的盲区有车，有时候你会搞不太清楚那个到底你眼睛余光看到，你会不知道你看到的是盲点灯还是方向灯。下平面我看可不可以，现在是 5%， 我看可不可以切换 EV， 5% 给不给开，阿呆你猜可不可以？应该可以、啊、EV、欸、可以了耶，强制了耶、yeah, 来了。我现在是电车，我等一下等车少一点，我想要看一下他电车的加速。我那天我们回来不是都开那个 EV 模式吗？其实它的加速没有想象中的那个电动车的那个贴背感，但是它就是顺畅而已。你要踩下去，哦，我踩到底了，就这样很顺，它没有那种整个贴的，我有没有？那时候我们开特斯拉哈，踩下去，我干，哎、欸、不行，超快，那、啊、真的超快，啊这没有啊，这真的没那么快。可是我们已经掉2%了，我在开吗？500公尺已经掉2%，这么冷气开太强。好，我们冷气开很强，冷气很热。我觉得这个车就是很神奇的一点，因为阿丹有发现一件事情，它跟任何车比哦，它都不是最差的，但是也不是最好的，你知道吗？嗯、比如说它的同级车，空间好了 ，CRV 比较大吧，然后内装质感 ，CX5 应该比较好吧，速度、加速，账面上是酷感比较快。酷感。所以它什么东西都是中间值，中间值，对啊，想嫌它呢，又不知道怎么嫌，啊，不想嫌它呢，哎、欸，又觉得好像就这样哦，所以这个整个这样整体看起来哦，就是类似这样的感觉。然后你看它不是盲区，它是正侧方，但是这个感觉是那个小巷子要探头出来的时候的哦，你就看外面哦，对啊，看外面，因为后你人在这边嘛。它后照镜比你人往前一点，所以后照镜会比你算看到前面的东西。哎、欸，我好好不，我都已经吞那么粗了呢、欸，不要说看不看到，可车头也凸出来了啊。我觉得不是吧？你如果真的要探头，要更前面啦，这边不够啦，这边跟人已经差没多少了，我跟他差20公分而已呢、欸。对，探头应该要前面一点吧？拿着保杆那边。我还以为你是开车人会头探出去。啊，对啊，我觉得要更前面，如果探头要更前面一点。我觉得不是、欸、我觉得是在看这边有没有卡到东西还是怎样。マコトスペシャルデザインスタジオ、誠意を込めて、レジェクト。欸、你知道那个我上次看一个啊，他说跟他的女朋友讲说有70件事情是我喜欢跟你一起做的，然后女朋友说什么，他说跟你聊天，然后就没了，然后女朋友说欸你只有讲一种，你不说70种，他说嗯剩下就是69 啊，还有一个说欸老婆我今天下班很累我不想动了，我们来 34.5 好不好，然后老婆说 34.5 是什么，69除以2啊，一半对对对，就你动就好了，好不好？那我坐着休息。那老婆说，干，你只是想我帮你吹而已吧。